3，1、2、3。趣味小喇叭，趣味小喇叭，趣味小喇叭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I am the baby shark, baby so tired, fly so fast. Let it go, let it go, let it go, let it go. I am one with the wind and tide. 红黄配色超亮眼，外形仿真喇叭造型，大人小孩爱不释手。这只超可爱的小喇叭。电池说明：喇叭侧边装3颗4号电池，记得要自备哟。建议使用碳锌电池，碱性电池电压较高，较容易损坏玩具。开关键，长按开关键就能开关机，非常简单。而且超贴心，如果你50秒没动作，它会自动关机，省电又安心。扩音喇叭，扣住扳机，对着麦克风大声说出内心话。趣味小喇叭。一键录音，按下录音键，亮红灯，开始录音，扣住扳机不放，对着麦克风讲话，讲完放开扳机，听到哔哔声，表示录好了。循环播放，接着按一下放音键，就能听到录音内容，会一直循环播放哟。趣味小喇叭，趣味小喇叭。想停止播放，再按一次放音键就行啦。变音功能，按下变音键，扣住扳机说话3种模式。女生，你好。机器人声，你好。男生，你好。按一轮后，再按一次就变回原声了。按一下音乐键播放切换音乐，4首英文歌曲任你挑选。要停止播放，也是按一下就行，超简单。音量调节3段音量设计，可根据环境自由调整哦。迷你搞笑趣味小喇叭，等你来入手哟！想看更多玩具开箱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下次见！